公司可以任意调职员工至其他单位吗？能不能调任员工到其他不属于他的单位来任职这件事情，其实各位要非常注意几个现象，要有所谓的劳动条件变动问题的时候，因为常见的调职行为会引发他的薪资的改变。那如果薪资改变是属于不利的，所谓不利益的片面禁止的问题，也就是我雇主不能够直接把人家减薪啊，我调到 A 调到 B 就变成薪资比较少啊，这个可能很容易引起劳资争议。那如果是平调，也就是 A 调 B。工作内容不同，薪资没有改变，那这个也要考量一件事情，能不能胜任的问题。A 如果调到 B， 他如果不能够胜任，那理论上资方要给劳方做一个教育训练的转换空间的时间运用，避免一个现象就是 A 调 B， 直接2个月后跟你讲，你就不能够胜任，因为 A 本来的工作跟 B 的工作就不一样，那这个就会引发很大的争议。最好是要加签一个叫做劳动契约，在工作内容的调整，其实劳资双方一开始就约定清楚。也就是调职这个是被同意接受的，也没有违反劳工意愿的问题，因为常见就是调动原则的适用。那实务上最多劳工会拿出来讲，就是你调动要经由我的同意，那劳工就是不同意，所以才会有劳资争议的产生。如果一开始都同意了，那么接下来雇主你只要做好，给他做一些适当时间的教育训练，一个缓冲，那么理论上从 A 调 B 其实就没有问题。也就不会违反劳工调动原则，或者是劳基法相对应的一个问题。那如果从主管缺要调任非主管缺，其实最高法院有相关的判决出来过，风向是肯认的，建议签劳动契约，绑住他可以做一个调动砍掉主管家项的时候，那么雇主才不会遭受到不利益的现象。以上。